Your latest album is called Story Power. Could you tell us the story about you and your music? And why do you choose to write in Hakka? 其实我小时候有练过古典钢琴，那时候就觉得对弹唱这件事蛮有兴趣的。然后到后来高中开始接触木吉他之后，在大学进入这个大学的木吉他弹唱比赛之后开始接触创作。然后有一次是在比赛过程当中，我选择使用就是我的母语客家歌曲来参加比赛，但是因为那时候其中一个评审说他因为听不懂客语，所以没有办法去理解我唱的意思是什么，所以我就想说，诶，为什么有些人唱日文韩文那个评审也听不懂，为什么他会就是也可以评分，所以就觉得反而是台湾的母语这件事情被有点被抛弃的感觉，所以我当时就想要用自己的客家话去来创作，所以这是我选择为什么用客家话来写歌。 How it feels like to be part of Jade Music Festival? 这一次真的是蛮兴奋的，因为从来没有就是飞出来演出过这样子，对，然后我觉得在温哥华这个地区也非常的友善，因为真的非常多不一样，来自不一样地区的人，然后不一样的人种，大家都说着不一样的语言。我觉得跟我创作第三张专辑的内容其实是相像的。我觉得大家就是因为我觉得大家都是地球上的人，然后我们不用被语言或是地区或是人种去影响到，我们都是一家人。What messages do you want to deliver to the world with your music?我希望可以透过我的音乐让大家传达关于这是什么包容这件事情，然后以及因为我自己本身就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组合家庭，就是爸爸是台湾客家人，妈妈是新住民二代，妈妈是印尼华侨，所以其实我觉得现在应该有很多人是处于这样子的家庭，那我觉得希望透过我的音乐大家听完之后可以去感受到不一样的文化，同时也拥抱自己，就是可能你跟我一样也是来自不一样的特别的组合家庭，那每一个不管是从爸爸妈妈或是家人身上得到的一些文化，其实我觉得那都是自己的养分，它就是因为有这些养分所以才可以让我们长大这样，所以希望大家听到我的音乐之后可以感受到这种包容，然后也可以就是疗愈自己也疗愈大家这样。